所以就是想说家里就做那个水电工具，然后就是有时候就是也不是说有时候，应该是说经常这样子，有时候就是生意好的时候大概不会超过一个礼拜吧，然后生意不好之后超过7个月好几个月，他变成说有时候每个月都要缴接货款，但是你就是有每天没有收入的话，变成说有时候到月底那缴货款之后就会发生一些问题，那基本就差不多这样。那也是有每天，或者是有就是说除了我小孩出生那一年我有健康之外，就是我平常都是有在些做一些做念经，然后做回向嘛，然后有念一些心经、大悲咒，然后佛的正真经跟灭定的正念那些，对，那也就是在做回向。然后就是生意，也就是然后初26的时候，也都是有去土地公庙拜拜，然后去求啊，或者说有时候到一些大庙什么，都是会去求，但是就是。也是都常常这样，然后有这样子会变成说，有时候就是心情上就会觉得很低落。对，请师傅查试一下那个事业，那这个业绩哈、不好的原因。可以报一下你的公司吗？公司的名称。其实有比以前好啦，是有啦，对。师傅讲伊你尽量做，伊敢若会使甲你多多帮忙推展这样。那、你可以的话，你就真的多念多好，怎么样可以让快一点那个完结哈？好，可以米跟水可以做施食，对你也有帮助。米跟水做烟供有帮助，烟供是这样子。那烟供我妈之前是有弄过啊，可是就是说因为我就是有上网去找一些关于烟供的一些资料，那就是说烟供好像就是说如果你做烟供的时候就是说要每天持续不间断这样子。对，所以后来就是好像就是之后他有弄几次之后，后来就没有再弄。其实师父说是不要想太多啦，不要觉得说这样子会有灵的干扰都在。对啊。不要想太多，如果他愿意干扰你，代表你的一个福德力量很大。那为什么我们有时觉得哎，时好时坏呢？是，其实是啊，是这几年的运势真的不是那么好啊。那我们的福德真的没有人家这么好啊，真的就是很不好意思要这么说这样子。那我们努力的做很多东西也做，有时会没有信心，对不对？那神佛是不是？师傅他给你一点点信心，其实你的业绩各方面有比以前好一点点哦。那但是这几年还是一样这样子，就是中下这样子。那师傅教你几个方法可以让你快速的一个了业嘛。那诚意是有啊哈，你在此经点时的诚意是真的有啊，但是一个经济的压力跟现实的状况哈，小孩的经济啊，好好代补，然后很难以让一个父亲的心灵安定了哈。那师父说你在做功课的时候，就我们什么都放下了哈。那多一个烟供，多一个烟供跟米水的施食，对你来讲会有很大的帮助。那米水方面的话是一样的，向外就是怎么讲？户外撒可以，你要分开放也可以这样子，那可以让你的一个，不然今年、明年或者今年、明年这几年都是这个样子啊。那师傅讲九一，师傅一来给你倒三缸的，就是替你在你现有的福德因缘之下，你做了多少，他派兵将帮你推展哦，帮你推展就只能这样子，看你能做多少，他能够帮你推多少喽。那是说在念经持咒的话，就是说是要在那个家里的那个神明前面的话，还是说在房间里面可以干净的地方？如果你心里就有挂碍，有挂碍你就不要在那边念。那烟供的部分是要放到外面。那如果米不方便，就水啊，是不是说水也可以？水也可以。那水的话是念大悲咒完之后的那个水。可以。可以的。
可以的。那是不是要开始的部分吗？是不是帮他开冰箱壶啊？帮他吹的。升到冰箱壶。对不起，是叶那个。你之前的是不是快乐生理型哦，叶基服没有，叶基服是不是给他八道八道叶基服怎么使用？初一十五初二十六就是连续给他好几个月的就对了，八道是，所以你这都是初一十五的好几个月的，一初二十五这是好几个月的分量给你就对了。十五公里给我轻松做，一辈子上帝嘛，现在跨你福德姻缘嘛。但是现在的一个业务量的确有比以前好一点点，这样子有比较好这样子。那师傅的话尽量帮忙好不好？尽量帮忙这样子。你雄厚型哈，最好是你可以到那个福德真神那边去、去烧化的话，帮助注意更大这样子。哦，有啊，之前的话，业绩我都是拿很少。注意更大。OK， 在你现有的一个部分的，业绩上哈，想要世界比较有权力的人配合。然后谈一些合作的一个部分，可以比较省力省事。可是现在看来，这样的一个福德因缘并还没有显现。就类似找那个设计师或者是建设公司之类的，去跟人家去找大包，你去当他的小包。之前是有工作人员 BNQ 的那个是有来找，但是就是因为说。因为我们是原本就是不用开那个统一发票，但是他找公司的对象就是说一定要利润，对，一定就是要有那个开统一发票，并且说还要再去申请发票，那很简单啊。主攻就是这是一个开始，这是一个通路的部分，但是你可以中间可以学习得到的东西跟人脉的部分，就因此而拓展了，就因此而延伸了。那的确是一个很辛苦又不是赚很多钱的工作了哈啊！但是其实如果你问神婆师傅的意思是说可以多去做，你其实在这其中可以学到很多，也有很多的其他的潜藏的机会会显现。就是做比较多元。多元的，那在你原有的技术之下，他也建议说你是否可以再去多学一些，以原来的基础之下再去拓展。那叔公。其实你是一个很诚恳的人，你也很努力在做。阿师傅说，在你现有的福德因缘之下，他可以帮你推到你的极致。那剩下的部分就看你自己是怎么去做一些努力跟改善。那灵的干扰不用担心，除非你是一个有得横能量又很具足的人，他们才会留在你身边去干扰我们所谓的干扰这样子。不要想太多。不晓得是因为这样关系，就是之前前一代去，反正就是去年还是前年，就家里一直都不是说很顺，甚至就是说连原本公共的那土地公都换掉了。对啊，我也不晓得。公哈，你若要做迄员工，你才可以土地公庙做。土地公庙，好，那那一个炉在他那边前后这样子，你可以在那边做员工，不要在家里做也可以。那如果更简单，就是一杯水嘛，哈，水直接在那前后施食就好了，前后施食就可以了，不用做太复杂。好，那初二十六或者多久，一个月做两次也 OK， 那就不用担心这个灵的干扰的问题，因为有些小朋友跟老人他们的一个运势跟体质的部分哈，会比较敏感些。就这样好。那因为我那个就是之前。有在吃什么那个记录中，就是下雨过场掉，那就是说有重新再请两本，那不晓得就是说可不可以请师傅帮我加持这样子。那你要马师傅说要到你家去静一静这样子。师傅说给他净水三道，净水三道，然后他现在先去他们净宅净水三道，对，净水三道。那净宅不是净水，谢谢。要烧化用的吗？
好，老师说那个阴功跟泥水试试的部分哦，择你喜欢的方式去做，那不要太挂碍。那如果家里怕会有灵的干扰，你就到福德正神庙那边去做，其实也可以。那用水的部分一样，也一样这样子。